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UP 主的频道。不得不说，最近的育碧开发商特价还是挺给力的。美孚的全境封锁二标准版呢，只需要300元，港服的话倒是会便宜一些啊，只需要21港币。所以说你们可以去买港服的。看价格这么便宜的话，UP 主又多囤了一份账号。但是在 Xbox 上面的话，情况会不一样。Xbox 台服的话，只需要268新台币，比港服还便宜。港服的 Xbox 的全境封锁二呢，则需要75港币。而这次美服的 Xbox 的全境封锁二呢，只需要300元，和 PC 版保持一样的价格。如果你的网络不方便跨区购买的话，可以找你在海外的朋友啊帮忙购买一下就好了，很简单的。我是准备下个月周年更新呢再回归啊，因为现在刷也没有什么意义。关注我的粉丝呢都知道，我是从去年2月份，也就是 Parade Beta 啊封测的时候就开始玩，玩到了10月份啊，玩到国庆节的之后就退坑了，因为 TU6 那次大更新呢，导致很多装备都不可以用了啊，全部废掉得重新刷，然后也导致了很多老玩家都退坑了。在退坑之后呢，我再也没有关注过全境封锁二的任何新闻了。不过呢，前段时间从我一些老朋友口中了解到，我退坑的这几个月呢，开发组又干了一次这种很蠢的事情，大家都肯定不希望自己辛辛苦苦刷了几个月的装备呢，又全部废掉啊，浪费时间，所以说又有很多人退坑了。那么呢，据说下个月周年更新 TO8 又会干一次这种事情。不过呢，我相信这次周年更新了之后，应该就能稳定下来吧啊，就是抱一种希望啊，TO8 的时候大家一起回归吧，老玩家一起回归吧。顺便提，现在呢大号带小号呢可以获得一个猎人的套装啊，虽然说我并不感兴趣，觉得并不是很好看，不过我还是让我的朋友呢玩我这个大号，然后带着我新买的小号来刷这个套装。那么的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